果报不同，因业力。果报我们打业受，不同我们食指与拇指扣住，两手弹开，是手语不同的手势。因我们双手扣住之后往上拉，是因。整句来一次，果报不同，因业力。如影随形，不相离。如我们这里打像，影子呢，我们左手当一个人，右手当成他的影子，往右下方拉。如影随形呢，右手回来，左手后方呢绕一圈。整句来一次，如影随形，不相离。凡夫不明业报易。凡夫我们这里打平凡的人，不明我们打不清楚，业报我们就用业受来呈现。易呢，右手握拳往自己的方向转。整句我们再来一次，凡夫不明业报易。但见善人常被欺。见我们用左手打看的一个动作，善人我们就直接打善的人，背呢我们就打手语的动作，食指小指头呢弯曲勾一下就是背。欺我们打欺负。整句来一次，但见善人常被欺。好，我们两句再来一次。凡夫不明业报易，但见善人常被欺。恶人总是胜得意。这里的恶人我们就打恶的人。胜得意我们用手语的字大来呈现，双手比6的动作。当右手进来的时候，左手拉出去，食指弯曲；当食指伸直弯进来的时候，右手伸出去的手指微弯。好，整句我们再来一次。恶人总是胜得意，便对业离起怀疑。对我们双手食指相对，是面对的意思。业理我们就打业法。起怀疑我们就用怀疑的动作来呈现。整句来一次，便对业理起怀疑。我们两句再重复一次。恶人总是胜得意，便对业理起怀疑。经中言说报有三。这里的经我们打敲木鱼的动作，言我们打说，报我们就打受的动作。有三，我们左右手一起来呈现。整句来一次。经中言说报有三。一是现报，二生报。一我们打第一的动作，现报我们打现在受。二我们用第二来呈现，生报我们打生跟受。整句来一次。一是现报，二生报。三是后报，非不报。三我们用第三来呈现，后报呢我们打一个未来的手势，那记得要稍微往前倾。非不报呢我们打一定会报。整句再来一次。三是后报，非不报。善恶业熟，皆悉报。善恶我们一样打善与恶的动作，业熟我们打业，皆悉我们打全部，报一样打受的动作。整句来一次。善恶业熟，皆悉报。我们四句来一次。
经中言说，报有三：一是现报，二生报，三是后报，非不报。善恶业熟，皆悉报。